新开始要来关心的，就是这个台大病院甲这爱滋病感染者，这器官移植或者五个患者这件代志，起码确定讲伫这新台病院的换新的这张某病人啊，起码这個病院方面已经来检查出来，讲确定伊内面已经有这個爱滋病病毒的抗体了，啊，而且是确定对这个啊。器官捐赠的人来，啊，今仔这代代甲新代病人，我们向这卫生署来交即届代志的检讨报告。台大病院无小心将艾滋病感染者的器官移植予五名病患，其中伫成功大学病院接受换心脏的三十外岁女子，原本伫手术之前无艾滋病抗体，不过换心脏之后，二十九号验出体内有艾滋病抗体，影响证实来自捐赠者，不过是毋是有确定感染，需要检测病毒数量。目前换着艾滋病器官的五名病患，敢若一名代代患有志病人知影，其他病患阁毋知影。除了病患之外，负责手术的医疗团队因为接触到病患的血液，有感染的高风险。卫生署表示，今仔日代代参现代病院拢会提出检讨报告。卫生署专案调查小组卖针对影响检讨报告进行调查。上阶段就是爱检讨以及手术的流程。我们这一次有这个专案的调查小组会同时了解台大跟成大的做法。所以至少我们会对于这两家医院的做法上呢，那么进行深入的了解。那未来是不是要统一一个做法？我想目前在所有的医疗作业上，就不会只依赖口头的这种传递。这次艾滋病器官移植事件非常严重，原本在国外参访的卫生署长柯文达也提前结束行程，今天回到台湾。他表示对这个事件非常遗憾，会追踪病患及医疗团队健康状况，也会调查整个移植事件的过程所涉。卫生署每天都会开会讨论调查进度，并且会召开记者会对外说明。记者传播道。